今天我们煮肚，我弄肉肠吃，肉肠下锅。我姐爱吃肚包肉，等她来了再煮。等你姐来了，我们再包再煮，赶趟。小姨子，你好好学习吧啊！放点葱姜，再放一把大料，盐，煮它一个小时左右就行了。滴滴，干上锅的呗。 哥，你小姨子人挺好，但是事儿多。我小姨子她本科毕业两三年没考上工作呢，她压力大。你说话冲，理解一下。进屋喝茶。嗯。肚包肉肉肠熟了，捞吧。来捞这个肉肠。哥，这口水上来了。老婆，停好对，快进屋。好嘞。我们这个肚包肉再蘸上这个蘸料。 嗯，这味道可真没味了。嗯，哥，味道大拇指呀、啊，大拇指、啊啊。嗯。再切开我们的肉肠看看，朋友们看,看。 这可是瘦肉多，肥肉少，而且这都是羔羊后腿肉啊！我爱吃辣椒酱，顺便带点韭菜花。嗯，弟弟，还是我们的传统肉肠好吃啊！嗯，弟弟，你再尝尝这个肉肠，再蘸点这个料。 给大家扒开肚包肉看看，看我们的肚包肉，瘦肉多，肥肉少，都是羔羊大块肉啊！沾上韭菜花，再沾上辣椒酱，嗯，羔羊肚子羔羊肉是真好吃。嗯